窗玻璃自爆的季节又到了。去年夏天，我家小区至少有2家封窗玻璃都爆了，据说有3%的概率。为什么夏天玻璃容易自爆呢？主要是冷热夹击，玻璃一边暴晒到70度，一边被空调吹到20度，温差超50度，直接就内伤了。另外，钢化玻璃自带炸弹硫化镍，高温下有杂质，容易膨胀自爆。最后有可能就是安装问题了。这几种自爆的前兆，如果你家玻璃有，就要注意了。彩虹纹或白雾，可能是玻璃老化、强度暴跌，边角有磕碰，哪怕是米粒大的缺口，都是定时炸弹。那么如何降低自爆概率呢？要认准3C 钢化加超白玻，杂质少，自爆概率降低10倍。加减也要做均质处理。安装时呢，盯死3个细节：螺丝必须打穿断桥铝，别信什么塑料膨胀钉；玻璃垫块至少3个，分散压力；窗框留5毫米伸缩缝，别让玻璃太憋屈了。另外记得做夹胶玻璃，它不能降低自爆概率，但是能让玻璃自爆后不容易散落砸到人。自爆后如何紧急处理呢？1. 立刻关掉空调，减少温差的2次伤害。2. 胶带封窗加楼下拉警戒线，碎片高空飞溅真的很吓人，尤其是高层。3. 赶快拍照通知商家更换。所以封窗大玻璃千万别贪便宜。下期来说说那些封窗踩过的坑。